这边已经有自录了，太好了。酷咖啡，这一次不是开箱文，不得了。等一下，魔术魂的 CEO 怎么会坐在这边？你也知道最近道具都难卖，所以来这边打工。老板娘都怎么办？我拿来咖啡店上班是不是？没有啦，少开玩笑。今天来了2位重量级的嘉宾。重量级该不会是来这边打工吧？对，最近研习难开，研习难开，对不对？对，我介绍的啦。对，好，2位重量级嘉宾最近要展开他们的研习会，所以特别我们要来宣传一下，对不对？没错。那我们现在介绍一下他们好了。来，红豆先。那我先介绍一下区好了。OK，其实台湾呢，魔术圈应该是所有人都认识哦。你看他头发就是他的招牌特色。那他是呢在加拿大回来台湾，然后呢最近他办了一场研习会。对，那这里就据说是大概是近几年他最后一场研习会哦，所以如果你还没有参加过他研习会的，或是他你已经参加过的，把握最后机会。然后我已经看过其中的一些效果，其实超屌，真的不错，真的不错。所以等一下，这今年居然是最后一场，所以一定要透露头发的秘密哦，比如说发胶啊。居在要去深山，其实我去年就讲过去年就已经透露了。好，没关系，因为他招太神了，很容易就忘记他有讲这种东西，我都不记得这种543。对，好，不然接下来换我来介绍一下剪纸。想大家应该都认识吧，那就不用多介绍了，不要介绍了，就跳过。好了，所以还是有人第一次看剪纸呢，它就是最早就是发表了一个橡皮筋的教学，在全世界就走红。好像叫 Touch， 现在找对公司，据说对，现在公司的发行者也在现场，对，不敢乱说话。等下现在还买得到吗？还买得到。对，等下是卖太好还是滞销？就是最近有点滞销。不行啊，一定要支持。淘宝1块钱的不要买，买2块钱的比较支持正版。那片真的值得支持。好，但是那个 Touch 已经是过去式了，真的过去式，因为他后来就开始模仿了一个人，就模仿一个抓法国面包爆红的一个义父，一个叫义父的魔术师，然后呢，结果就再次爆红。然后后来就被义父网罗成他的魔术上面的顾问，帮他创作更多不一样的魔术，所以居然是一个鬼才的创作者，都被义父这么等级的大师网罗了，想必他的研习会应该是非常厉害吧？其实居现在也在帮你。真的吗？两位大师在帮你，其实我们是同事啊，同事今天来的，可是常常见面。那聊一下他G的研习会的主题是，今天这次的主题是 emotion。那我看到有一些朋友就翻译成情感，其实我这次要讲的是情绪，就是说，你记不记得上次我去年研习会有一个魔术是微笑小球，是对一个很简单的，不是魔术，但是它可以深深击中观众的心。对，那我要讲的就是怎么运用你自己会的魔术，然后来带动观众的情绪，这样会加强你的魔术的效果，然后让观众就是难以忘记。那情绪有很多种，有开心的，有生气的，但我们娱乐不会往那个方面，但是还有恐怖、感动，还有很多不同元素。那如果你把这些情绪都带到你的魔术效果的话，这个魔术效果会更强。因为现在很多人都是想说看哇东西越憋久越神奇，其实然后你买了 DVD，然后发现你现场演的时候，奇怪怎么观众没有觉得那么神奇？因为重点不是在那个魔术本身，而是在你怎么带动观众的情绪。那我这次就要讲的主题就是这个情绪 emotion。其实我每次参加G的研习会，我觉得有个重点，就是我是在去学他那个招的巧思，当然这是重点之一。我觉得最重要是看到他如何去把观众引导到他要的那个地方，那个情绪。我觉得这次应该是真的是你最后一次，所以你把大标全部拿出来教大家。这次教真正实，还是有留一些哦。有留一些10年后也好。刚刚你在私底下变的那些都有教吗？都有教。那个很屌。有一张硬币超屌，我觉得手机，我已经预购。我觉得手机真的太手机嘛，手机那真的太硬。那冷门招。等一下，那剪纸呢？剪纸的研习会是不是要来宣传一下？人家注重情感，你该不会注重视觉吧？这个视觉观众不会记得哦。注重肉体是不是？这个年代就是要视觉的冲击。不要听G讲这些屁话。emotion 什么都是因为他开研习会叫 emotion， 视觉的东西会被观众记住，也适合拿来拍影片，或是人就是一个 image 嘛，魔术就是一个 image， 然后你一变那个画面的时候，他会记住这个特别 image， 再搭配来剪纸研习会，再去 G 的研习会学怎么 capture 观众的 emotion， 哇，两个就相辅相成，合作一块。难得这样子啊！因为平常我刚刚都这样子，偷踩对方脚啊，他现在还踩多脚，没有，他说要握手的踩我脚，他们两个。几乎可以说是表面上的和平，就私底下明争暗斗，非常优秀。我讲一下，我是讲交橡皮筋这次。那之前出过 DVD 嘛，那这次会讲，我要出续集。Touch 2嘛，对不对？叫 Keep in Touch。认真的，应该是。我2年前定的。对，2年前就讲好了，然后到现在还没出。但因为一刀收敛，你知道太多招式，害我在这边打工，你知道吗？我很尴尬。整家公司就靠他的专辑在在赚钱。他在高雄场会教一些精华的东西，还有1-2招生活，刚刚你们看过的那些东西。你说刚刚那些橡皮筋啊，或者是手机的，现在是很流行用手机变魔术啊。那招叫关G 2.0。关G 2.0，你看关G以前不是也是在 G 的研究会上面有我招太多了，所以就施舍一招给G。他说剪纸我没招了，今年也有一招是有点借镜哦，就是借他就对了。对，每年都要借一些东西，怕东西不够。等一下，可是我觉得剪纸你这样是正确的，因为毕竟你现在已经往
就是潮牌发展，你看你身上的潮 T 啊、潮物啊，不打这种广告，不打这种广告。那请问这两个东西不打广告。哎，怎么有这种东西呢？拿开。拿错东西了。这牌超级人家。等一下，这个才是最需要介绍的。等一下，今天在谁的场地？我跟你讲，这是一个好像跳过了一些很重要的东西。老板喝茶，老板。不行，我这样认真的给你介绍一下，认真一定要介绍一下。对，好像有一个介绍 Crew 咖啡的地方嘛，对不对？没错。好，是这样，因为今天我们在我们新的一个场地拍摄。那我们这边白天是一间咖啡厅，晚上就变成了魔术吧。你们是不是有来过？没错，我先来4次，第4次，他们就是我的恩公啊。平常都是大家会来交流魔术，然后甚至于来看魔术，因为其实这边我们就希望打造台湾的魔术酒吧，台湾的魔术吧。我们一天晚上最少就会出3个魔术师哦。你们来看到谁？吴和，你们世界冠军，还有红发，还有小威 G 一大堆，反正很多魔术师在这边演出。还有一个重要老千啊，这是真的，小队有在这边演出的，小队有在这边演出。等一下，重点来了，趁拍片一定要记录一下，你们愿不愿意来演出？我是蛮愿意。那这位就时间要先敲，我们等下结束以后马上敲时间。如果你们想要看他们演出，欢迎来这边体验一下，因为我希望有不同的魔术师一起来做出最好的魔术。好，我就来一个剪纸跟 G 的对决。认真哦，你现在要开始敲时间了，研习会就要开始宣传那一档哦。那我们再把时间继续来。等一下，你们刚刚这样子一直彼此相互呛，我觉得重点来了，大家都想要看现场。刚刚都讲来讲去的，也没有真的。虽然你们每年都有一次现场大战，但是我觉得今年居然有人是最后一次的，不然就赌大一点。对，赌大一点。对啊，有什么输的就取消研习会，好不好？好，我喜欢这个 deal，给我做一场。他是看。确定你有要办？还是说你买的有？假装就输了，然后就没有办那一场。被发现。拍这影片就是想跟大家讲，因为嫌那个钱太少这样子。不会，高雄那人蛮踊跃。对啊，这是办在高雄，还蛮难得。这个研习会在高雄哎，对，所以只有一场，然后在高雄。对，这有什么好宣传的？我们台北都参加不到，下期有补助。有一些人敲我说他要下来参加，是补助机票。这种研习会就是值得，真的是值得参加。对啊。那 G 的是有4场，台北、台中、台南、高雄。哦，这么又是一个全省的一个。这其实南部占了2场，台南跟高雄各1场。对，因为主要是因为有些台南的朋友可能要搭火车要搭1个小时，然后他觉得太远了。我想说，那既然都到南部，那就多开，就一起这样。哎，其实最近高雄发展很棒，像奇克斯这个，奇克斯其实办的蛮多，但是中间他们引入了很多很棒的魔术师下高雄，其实蛮棒的，全台湾一起动起来，一起。其实我去年就想下高雄，只是魔术就搬上来。对，魔术门的公司现在我说他想要下来，我就赶快搬上。他赶快跑，我说我要下高雄，他说好，他就上来，对，我就搬了。这一定要认真帮忙宣传一下，因为我去魔术门的总部也去过几次，这真的是一个魔术的宝库，可以去挖一下宝，跟红豆约一下。对，未来的 Crew 跑ไป好几次了。对，我们这样好，我们这样就他们2个不然我们2个来对魔术啊，不要大家。好了，不管怎样，你们2个一定要 PK 是重点。你们今天谁要先上？我觉得连替小的先好了。那应该是 G，因为 G 活了1000年，他比较老，他活了1000年，你比较年轻，我只活了25年，再过500年你才可以找到上4期。好，大家不知道这个看，就是帮他讲，我去看上网搜寻你影片。对，好，那不然就截止先开始，我先攻。Go。大家好，你好，人称呼，我叫红豆。你在 G 吗？对。没有 P 魔术，结束。看一下，皮筋在这个地方。是橡皮筋的魔术，但也有可以说不是橡皮筋的魔术。看好，你知道这个现象是什么？物体会掉落，有个专有名词，4个字，地心引力，很厉害，地心引力。手伸出来，因为地心引力东西会掉下来。以前有一对兄弟想要对抗这个东西，发明了一个飞行器，莱特兄弟。魔术师跟他们都一样，就是一个梦想家，想要化不可能为可能。如果可以把地心引力消失的话，会发生接下来这个现象。首先把皮筋拿起来，像这样子。3，这个地方看得到吗？3、2、1 ，freeze！ 太酷了吧 ！Go！ 这太酷了吧！哎，剪纸呢？对啊，剪纸来剪纸，消失。很明显，有人在长进。我在这，因为拍到最好的品质，所以 G 要怎么带来什么样的魔术？还借我一下。可是我一直拿在手上，我觉得大家一定会觉得我是道具。没有啊，太危险。剪纸1块牌怎么可能有道具？为了要在影片上证明不是道具，唯一的方法就是新牌。为什么咖啡会有新牌？哎呦，整个后台都是牌，好不好？特别为你就是要挑战新牌来，没错，真的全新的，没有任何调包啊、机关啊什么的，各式各样。G 就无的放矢，不可能用任何道具，有2张广告牌，完整的。好 ，G 帮不了你了，好不容易帮你塞好。我没有请你塞。这样也可以带来一个魔术，对不对？完全观众的扑克牌，全新的扑克牌。好，这样最乱的状态。OK， 哎 ，OK， 好，所以大家可以看到牌应该是很乱嘛。哦，这谁洗的这么好？你洗的。OK，等一下我会漏牌，然后我先你喊停，然后我就记住1张牌。OK。
不然这样，我找红豆好了，红豆我吗？哇，对，因为我先太多要洗牌，对，你洗牌 OK， 帮我很，这个地方，对 ，OK， 帮我记住这张牌 ，OK， 设计的概念 OK， 记住了吗 ？OK， 把它放回。所以红豆如果像洗牌的话，你知道牌的位置在哪？不知道，不知道，我们知道只知道在某个地方。对，OK， 非常重要，要记得我有洗牌。帮我检查一下我的左手，正常没有。OK， 你检查除了戒指以外没有别的东西。对，好，现在你也检查一下我的右手。这手啊，怎么了？没有东西，没有任何 OK， 所以2只手你们都检查过，对 OK， 再帮我一个忙，红豆你这样稍微在盘上挥一下，感觉一下任何东西没有东西 OK， 右手借我一下，放在我左边的肩膀上，好 OK， 想着你刚刚的牌，想着我的牌，对，就想着你的牌，想着你的牌的画面，哇塞，太扯了，看。 Hey, what the hell, man? 哇塞，这一次2个人 PK 的战况好像是蛮激烈的，非常激烈。红豆，你觉得谁比较精彩？靠，这次太难选了。我觉得2个类型，对啊，类型不一样，对。但是我跟你讲，因为剪纸有送牌，所以我觉得剪纸好像蛮厉害的。我觉得你这次这个回牌太厉害，有点太强了，我觉得观众会吓到。对，那个我觉得不是他那个交过。啊，什么意思？啊，你说对哈，那个好像研习会，那其实剪纸的研习会里面有一些是我完全没看过的，包含那个橡皮筋跳来跳去嘛，是，这都很新的。听说会教跳来跳去，听说会教4跳。哎呦，4跳，就是4跳你也要公开，你说那个影片里那个也要公开？我觉得要公开，你知道为什么？因为我觉得这个影片不能让一般人看到。淘宝，对，淘宝，这边搞不好是认明原版，真的很厉害，看现场还是很惊讶。对啊，可是就跟刚刚他变的那个感觉会不一样，没错。但是我跟你讲，这些观众又更不在意了。对，观众在意的就是这次看这个影片会送什么。哦，对，送什么？以往的惯例就是这样，我觉得应该把送什么也列入他们竞赛的标准题材。对，这最重要。好吧，观众会说话。对，本来我们就预定，不是要送出名额吗？那我做一场，那如果是台北来参加，就是补助那些交通费、高铁、住宿，然后或是火车，所以就不送他票，对，但是补助他交通费，他就下去，然后回来，就是免费参加嘛。几个名额？一个。哎，这个已经送了，哎呀，高雄其实一个也算车费很贵，我认真，这样已经比研习会还贵了。没有啦，就是补贴，极客是他的补贴。哦，补贴的名额，哦，好，我懂了，蛮棒，还不错。那 G 呢？就是抽到的人，台北、台中、台南、高雄，你要参加哪一场都可以，一个名额，随便你参加，随便你选。反正就是抽到的人可以参加一场。所以我如果他已经报名了怎么办？对啊，他已经报名的话，我就会就是不用钱，我就不用钱。哦，感觉这跟以往差不多啊。对啊。说什么最后一次？我记得以前好像一副很厉害的样子。哦，因为 G 的抽到他的每一场都可以参加，那个点比较近比较多，我觉得我应该再送点东西，不然如果抽到我的不能来的比率蛮高的。对，我是尽量鼓励大家来。那我再送一包橡皮筋，一包橡皮筋，不是，我是我有卖啊 ，Wait， 不是那个书店那个30块那个，是那个 George Flush 他出了一包，台币大概500块，七彩的，很多年，这个品质超好，高品质的。不要是抽到那一个人就可以独得这些，我会给他一包。哎，你这已经就是你不来研习会，你也会得到一包。有附签名吗？因为我代言蓝色，自己推一下。哦，就是你平常在用的代言他的蓝色。哦，蛮棒。那居然 G 都减值都加嘛？那对啊，那 G 呢？应该在送嘛，一本讲义。哦，讲义。等一下，我不知道讲义内容是什么。讲义这招怎么？以往讲义都非常千在卖的呢。就是我除了有研习会的全部内容，然后我还会就是讲一些就是理论，大家有看过多少我都会注释，然后理论，然后里面还会有 bonus 到研习会没有讲的。哇！等一下，你知道刚刚他说讲义的时候，我跟红豆那个兴奋的感觉，就是因为他的讲义都非常用心，对他整夸那种就写的非常详细，然后图文并茂，就是怕你听不懂，就知道他的研习会有多大玩，像小说一样字好多。但是没有，就是有些，因为我觉得要把那个研习会讲义看成是一个 DVD，然后再配上一本写的很详细的，不算教科书，但是就是一个注解，然后你就不会说只看 DVD，然后看了很久就忘记。所以除了注解以外，里面还有 QR code，你可以扫去看影片。这个一定要帮大家再解释一下，因为太多人可能之前没有参加过，那有参加过的都知道 G 就是以细节著称的，没错，他所有的东西都是精挑细琢到一个。就是任何就算是魔术师要来看哦，他都会把所有的状态都 setting 到最好。相信他的讲义就是会写的非常详细，真正精华都在讲义，非常棒。那所以减脂就是不用讲义嘛，对，视觉都。然后高校长会有讲义，也是会有 QR code 拍的，然后。对，我觉得我现在听起来就是你的好像比较弱，对啊，因为你这个再不加嘛，我跟你讲，这个是没有人参加的，大家就拿那个橡皮筋就不去。对啊，还有再送个东西好了。哎呦，现场这个对，就在我不要拿出来了，对不对？既然有产品，对，一定要宣传一下。我直接送出一对这个还没有上市的鸡块牌，之后会在一个国际网站叫 Kickstarter 上架集资。那现在很多人在注目这个，那市价也是破1000元。所以这个牌是什么牌？介绍一下。它是一个我想恶搞嘛，对，我连牌也要恶搞，还有恶搞。叫 Jerry's Nugget，它一附在eBay上500美金全新。对，这是现在全新的只要500台币。对，叫 Chicken Nugget，可是我是尽量做到几乎一样的，所以这个是恶搞，不是盗版。不是，OK，所以有跟原版作者问过。
哦，那个赌场和基金啊这样。那这就是恶搞，里面的12张人头牌都重新设计，李明的设计的，很厉害的设计。哦，那个人头牌好可爱哦，每一张都吃得好饱。对，超级棒，超级棒。那我再加码这个一对，来。这样会赔本吧？等一下，我一定要认真帮简子讲一下，因为简子有认真的说他做这牌有多细心，包含那个每次好像什么刀模啊，然后一直打一样，所有的这个牌的细节，包含什么贴纸要贴歪啊，什么什么的，大家都以为这个贴纸贴歪是工厂那个，就是当初他当年的时候就是手工来贴，故意贴歪印花那种贴纸，所以它就是贴歪。哇！据说这个贴纸是厂商有点不太想做，因为每个都能够去把它贴歪，因为机器会贴。还有这个封条红色，甚至封条嘛，对啊，因为他制作这个时候注意了非常多细节。其实我觉得这两个表演者或者是研习者一样啊，就是他们两个都是非常吹毛求疵的，比较龟毛的的创作者，所以他们的研习会是真的是非常非常。忘记讲那个奖励，买奖励的话，他会送大概3招，我会教的教学的道具都会付给你，所以你不用再去买，不用再去找。对，然后你参加研习会的话，我就已经会直接送你，你就不用去买。我觉得这种等级的研习会真的不能常办，对啊，真的太厉害了。果然是最后一届哈。哎，等一下，你要干嘛？我是默默的，你看 G 就偷偷出招，像头尾刀。我其实来的人，参加的人，我是完全没有写文案上，也会送其中3招需要用到的东西，直接免费保密就对了。这是我本身保密，可是现在我就事先公开了。哇塞，你看，今天这火药味也太浓了，太浓了。但是我跟你讲，到底要怎么得到这些奖品啊？对，刚讲到只要看就可以了。那这怎么抽？看一看奖品就收一下。对，看一看奖品就可以知道吗？不然是老规矩啊，就是因为他们也希望这影片可以有更多人看到。对，没错。对，所以就是要分享这影片，然后要打一个 slogan， 那个 slogan 就是我们会写在那个留言上会写，要写，一定要自录一下我们哈，推荐对，要推荐大家一个看魔术的一个好地方，没错。对，然后呢，记得分享这影片出去以后要公开。要公开，然后第二个就是下面那个要到他们那个留言说已分享，对，不然最后会难统计，因为有时候按那个分享，有时候会，因为以我们以前都有在做这个经验的话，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就可以参加这一次的抽奖。以往今天是有人分享了，可是因为他没有设公开，所以我们管理者会看不到，对，会看不到，对啊，就失去这个机会。那我们这次因为我研习比较快，我19号就要来，所以我们分2波抽奖，对，第一波是3月18号，先抽出我这边，哇，前一天才知道有没有中奖。是的，那如果就是像之前说的，如果你是有已经报名的就免费嘛。啊，等一下，这是一个重要的资讯，我们好像都没有讲这个研究会是什么时候，一个是3月19号，3月19号，对啊，不是就是下个礼拜吗？3月18号就要公布第一波抽奖 ，OK 吗？3月25号公布第二波，因为我的席会在4月16、17，然后再来就是24。这个我忘记23、24，就隔一个礼拜，就隔一个23、24，对，16、17、23、24。好的研习会值得等待，值得等待。有个问题是，像先抽他的，对不对？那个被抽中那个人还有机会再抽他的吗？那这可以拒绝定。看有吧，应该有吧，因为应该是我觉得公平，应该是公平，啊，因为反正都是所以有可能玩就得奖就对了，公平。而且现在有直播，没办法作假，没错，绝对是公平，只有蓝勾勾，PO 一下。因为我们都太忙，所以没空直播，还是要作假，要不然账号给我，直接公开那个。好，这个再跟大家说。好的，没问题，那就谢谢大家来收看这一次的这个。这叫什么？研习会的一个推荐文，苦咖啡开箱，苦咖啡开箱文，是不是蛮棒的哈？所以如果错过这2场研习会，完全不用担心，就每天来苦咖啡，应该就有机会可以赌到2位大师接触到了。对，最后一天遇到，如果他们2个来演出，我就会大肆宣传。不得不说，即使不来研习，也很推荐来这里苦咖啡。谢谢，因为真的是筹备很久了，对啊，这一间店已经筹备了整整2年，对啊，非常难。所以如果大家身边有任何喜欢看魔术的朋友，他是一个来聚会的，来交流魔术都好，来欣赏魔术都好，都欢迎你们，就是参加研习会之后可以来。苦咖啡坐，没错。魔术魂的 CEO 在这边，有没有什么要推荐一下、要宣传一下？哦，那个我们魔术魂呢，在今年呢会推出一系列的新的产品，然后呢，我们的国外的官网也会开始开张，会有很多新的教学可以下载，那希望可以大家许多支持一下。等一下，以我一个消费者的经验呢，其实魔术魂的产品真的值得推荐，原因是因为红豆啊，他们都会把这些产品啊重新自己研究，然后还会出一个中文的，就是那种讲义啊，然后补充一些细节，因为很多人都看不懂嘛，看不懂就原文懒得看。帮国内的人就是克服语言的障碍，然后而且有些产品其实某些原作者他可能在拍摄的过程当中可能会漏掉一些细节。对他可能表演的时候演出来，教授他没有教出来，那我们就去做这样的补充。那这样精神也是跟徐学的，对，要听到我们这次主角没错，因为我看到他的讲义真的是写的非常非常的就是精细到不可思议的程度。3位都大师，再帮他小补充一下，他有开课，还有开一些学徒计划的学徒班，就是为了让这个我刚刚去讲过课哦，你们去讲过他们的课，是不是？什么时候来苦咖啡讲一下？可以啊，等你约，太棒了！我跟你讲，因为有一次他们在这边上课，真是感动，非常非常用心。对，所以我觉得我们所有人做的事情其实都类似啊，就是希望这个产业或这个魔术圈可以更进一步，所以非常值得推荐，就是这次2个的研习会。那我们这次的影片差不多就到这边，那我们后会有期，拜拜。嗨，大家好，我是吴老千，我是红豆，欢迎大家来到苦咖啡。太好了，记录一下，这边已经有了，对，我忘记了，来一次，我忘记了 NG 啊，连 NG 也要打广告。
每个人都有，每个人都有。红发手打开。啊？无何手打开。手打开啊！哎，再一次不可能。手打开。打开啊！哎，我是不是剪接啊？觉得演唱完一起剪接。还凑字。Hey now, you're an all-star. Get your game on, go.